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节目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市长谢国梁亲自争取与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合作的城市设计课程在基隆正式开课了，学子完训后将获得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颁发的证书。近代就是人工智能的这个一个基础模型。市长谢国梁去年九月亲自到美国争取引进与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合作的城市设计课程，在市政府正式开课，获选来上课的各校高中学子聚精会神的听课。市长谢国梁也当起学生一起跟着上课，并以自己的求学经验勉励学子珍惜这个难得的机会，努力学习。那我很希望就是说，上这个课程对未来大家不管是升学大学或是进入职场都能够有真正有实际的帮助，这是最重要的。那我希望大家很珍惜这段课程。我可以跟你们分享我那个时候先大学毕业后，然后在金融业里面的电子商务做了四年，然后申请到这个麻省理工的商学院，然后在上课的时候其实就跟大家现在的情况非常相似。那我非常珍惜那个时候上课的点点滴滴，所以我也希望你们呢能够珍惜这个上课的时光，因为这个时光稍纵即逝。那上这个课最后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会颁发给各位一个他们完整的Computer Science School 电脑计算学院的这个 Robot Open Autonomous Racing 的一个毕业证书。我希望这一个毕业证书能够对大家申请顶尖大学有好的帮助。基隆市政府领先全国为基隆的高中生引进这项学习资源。市长谢国梁说，完训后学生将获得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颁发的证书，以帮助学子们未来申请进入顶尖大学就读。市府也将持续了解学生与家长的需求，为在地学子来打造最优质的学习环境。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根据台湾血疫基金会最新的统计，全台血库存量偏低，医疗第一线的卫福部基隆医院特地与台北捐血中心、玉山银行及台北荣民总医院弃捐小组合作，共同发起捐血庆元宵的活动。卫生福利部基隆医院副院长陈维达率先第一位捐血，捐出了500cc 的热血。根据台湾血疫基金会最新统计，全台血库存量偏低，医疗第一线的卫生福利部基隆医院最能感受到这种情况，因此特地合作台北捐血中心以及玉山银行和台北荣民总医院弃捐小组，共同发起捐血庆元宵的活动。来捐血的民众还可以获得一个龙年灯笼。我们基隆医院已经连续三年跟台北弃捐中心、捐血中心还有玉山银行合作、推动这个民众捐血、欢迎大家来共襄盛举。那现在冬天呢是缺血的时候，而且最近医疗大爆量，各大医院急诊都很多病人，那我们特别是需要热血青年还有热血的美女，大家来捐出自己的热血哦，支援医疗的后线。那欢迎大家除了捐血250、500都欢迎，然后我们这次的捐血活动呢还会赠送大家一个元宵的小提灯。那很开心可以一起来参加这样的捐血活动。那玉山银行一直就在公益这边就非常的鼓励，那也是在基隆这边很好的一个邻居跟服务，所以有这样的机会来协办，那也参与实际上的捐血活动也非常开心。也因为疫情，其实我自己过去捐血停了一段时间啦，那刚好把握这样的机会卷起袖子来为大家捐出我们的热血。基隆医院也由副院长陈维达代表院长林三奇颁证感谢状，感谢台北捐血中心以及玉山银行和台北荣民总医院弃捐小组共同发起捐血庆元宵的活动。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身兼安乐区妇女会理事长的市议员郑凯琳特别率妇女姐妹前往慰劳基层环保人员及公车司机，送上总计250份的元宵汤圆，向他们表达感谢。大早外头飘了小雨，
安乐区妇女会姐妹们来到环保局二区队中校班，送上汤圆，慰劳辛苦的清洁队员。小姐快乐，小姐快乐，我们中校班的所有的同仁哦是非常辛苦的，举凡我们所有的大型家具，或者是过年前所有的资源工作，还有我们清扫安乐区的大街小巷的清扫动作，都是由我们中校班在这边协助在处理的。所以说实在的，我们婆婆妈妈姐姐妹妹最爱的就是我们这一群的中校班的同仁大哥们，因为只要一通电话，他们就会过来帮我们协助很多事情。尤其我们各里的里长，因为我们安乐区太大里的有25个里，所以这25个里长哦，只要跟都常常有事情，就要来拜托我们中校班的所有的这些大哥们来协助我们的清扫、清洁跟搬运的。其实讲真的，垃圾哈，都因为住户都在换嘛，都在换一些新的家具或者是新的衣服啊，通通都搬出来了。哦，看到清洁人员真的很辛苦，一大早6点多，我看他们的车子环保车就在收家具。赞，给你们一个赞。环保局二区队中校班负责安乐区一半以上环境的维护，安乐区妇女会特别送上汤圆表达感谢之外，也特别前往国家新城公车处分站慰劳辛苦的公车司机。安乐区妇女会的姐姐妹妹是特地来感谢我们这些公车司机们，平常这样子对我们那个老弱妇孺不如上下车的这样子的关怀关心所以特地来在元宵节前夕也来表达爱心，来致赠我们元宵给我们所有的安乐区的公车司机。妇女会这一项元宵送汤圆活动，从前会长郑林清良开始，市议员郑凯琳特别送上汤圆，向辛苦的公车司机和环保局清洁队员表达最高敬意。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元宵快乐，元宵快乐。慈云寺正月十五举办春节艺文活动暨元宵晚会，点亮高达4公尺的主灯，象征龙腾丰年，现场喜气洋洋。龙年行大运，贺文龙中来。点亮4公尺高的主灯，象征龙腾丰年。慈云寺年度重头戏元宵晚会正月十五登场，现场贵宾云集，致上真挚的祝福。很开心，这是我第二年参加慈云寺的元宵灯节活动，非常热闹，而且让很多市民可以参与。再一次谢谢慈云寺对基隆市的帮助和贡献。祝福大家呢，在新的一年，大家都身体健康、平安顺心。那也希望呢，我们基隆市的市运昌隆。今年是龙年，希望在元宵之际，祝福大家阖家平安，龙年行大运，吉祥如意。我小时候都是这边长大的哈，也很感谢慈云寺，在每逢这个节庆的时候都有举办非常多的活动，希望大家有空到这边来跟佛祖来拜拜，祈求大家身体健康，事事都顺心。主委李林宝玉指出，今年晚会不止猜灯谜，还有丰富多彩的演出，包括迎风街舞团、孙翠玲舞团、我们这一次主要带来了两首舞蹈，一首是民俗舞，一首是流行舞蹈。那希望能够在龙年的元宵节给大家一个很好的福气。祝大家元宵节快乐！送上满满的祝福，还有超级红人榜王明清里长等众多优秀表演团队。我们在舞台上有那个四尺高的那个龙，很漂亮，很壮观。今天有那个封箱那个小朋友的舞蹈表演，还有那个西议会跟港都会他们来参加，他们来还有我们那个文昌里的里长，那红人榜那个德敏那个里长，他们来表演唱歌，还有很多很多的贵宾，很热闹。丰富多元的元宵晚会活络地方情感，也为农历新年画下完美的句点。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东岸商场议题延烧，市长谢国梁召开记者会说：“我绝对没有吸毒。”他向前市长、内政部长林佑昌提出严正抗议，要求林佑昌亲自向他道歉。基隆市长谢国梁23号上午召开记者会，要求前市长林佑昌要在24小时内公开道歉。现在整个社群的网络，包括侧翼、绿媒，都在说这样的事情，这
这种对我个人的人身攻击已经慢慢开始在扩大，我绝对不能忍受。这几天我的家人太太忧虑到睡不着觉，因为针对我被说有吸毒，感到非常的难过，我们也很忧虑。假如别人继续像林佑昌这样子不时指控并且贴标签，那我们要怎么面对我们的孩子？所以我在这边要向林佑昌提出严正的抗议，我要强调我绝对没有吸毒。我现在要求林佑昌，请你公开的说清楚我到底有没有吸毒。若你认为我有吸毒，请你直接讲清楚，不要抹黑。若你明知我没有吸毒你还这么做，我要求你，请你亲自的跟我道歉。林佑昌，我给你24小时的时间，我必须要为我的个人，为我的家庭，更为了整个基隆市政府站出来澄清，基隆市长绝对不是一个拉 K 吸毒犯，请民进党侧翼不要再指控基隆市长谢国良是一个吸毒犯。所以我再一次的强调，我给林佑昌24小时的时间来回答这个问题，并亲自向我道歉。假如他不回答，我会考虑去医院做自清，然后采取法律行动控诉林佑昌。针对外界质疑东岸合约内容、旅行费和变动权利金，市政府发言人余志明透过直播进行两点澄清。最近呢，有许多的政论节目在抹黑，说2000万元的旅行费是流入到谢国良市长的小金库。那我们在这边也特别跟大家在此澄清，这是一个相当严重的抹黑，还有非常不正确的不实讯息。首先我们先澄清的是第一点哦，它不是每年2000万，它是一年100万，然后呢20年才是2000万。而且呢这笔费用呢，它是进入到基隆市政府，而绝非是私人的金融账号，在此严重的辟谣哦。第二点就是外界所谣传的这个舆情费，早在媒体揭露之前，我们甚至不知道有舆情费这一项科目哦。在这份契约合约当中哦，我们可以知道2000万元的正式名称是什么呢？我跟大家说明哦，是提升服务品质经费。我这里刚好有一份契约给大家看一下，这笔费用呢，过去呢是用于硬体设施，还有议员里长的建议设施。然而却被抹黑说是舆情费，这就是一个断章取义之下的结果哈。这内容当中出现了什么呢？我跟大家看一下，这就是当年林佑昌市长任内所签订的合约，就是东岸商场的合约，期间是105年到109年的哈。我们特别把它框了起来，为因应委托营运期之舆情反映、科技发展、政府政策及其他提升服务品质措施。好，这是林佑昌市长的合约哈，这个是我们任内的合约哈。为因应契约期间之舆情反映、科技发展、政府政策及其他提升服务品质措施，这文字内容长得是一模一样，完全都没有改变哦。所以这个舆情费很显然就是被有心人士刻意的断章取义之下的一个结果哦。好，所以说，在104年内，在104年就林佑昌市长任内，就有人说是这笔钱是小金库吗？那这笔费用是不是也会流入到林佑昌市长的小金库呢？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严重的疑问哈。
基隆慈云寺整年度的重要庆典包括了元宵节艺文活动、文昌君圣诞、观世音菩萨圣诞、玉佛节及祭孔大典等，无不吸引众多信众前来。慈云寺对于重要庆典、祭祀活动及社会服务总是不遗余力的认真规划，也因此造就了今日历史悠久、信众众多、香火鼎盛的慈云寺。新年快乐，恭喜发财，宝贝拢中来。岁除甲新年，家人护国神风庙欢迎大家新春点灯祈福。本庙提供祭拜、保温、保灾库啊等等服务，欢迎大家新年来家人，予你平安财运拢中来。你们家里边下礼拜可不可以帮我们家大扫一下？一下下就好，这样不好吧？唔通哦，雇主聘用外籍移工需向政府申请核准，非法留用他人的外籍移工将处以15-75万罚锾。我什么都没说哦。聘雇外籍配偶工作前，应核对外籍配偶外侨居留证及依亲户籍资料正本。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再来看一名澳洲台湾女婿 Adam 利用废弃材料设计了一间兼具艺术与创意的特色酒吧，除了传达环保理念外，他们还到育幼院关心孩子，亲自做意大利面给孩子品尝。眼神专注，澳洲籍台湾女婿 Adam 和太太在厨房里忙进忙出，夫妻俩来到儿童之家，要来送暖。那个是薯泥跟起司在上面，啊，菠菜薯泥，然后另外一个是鱼米花，这个应该是在我们的餐厅里面是蛮受欢迎的一个就是小炸鱼。And we love our food, and we love to share our food. 我们两个的家人都是教我们要分享一些我们喜欢的东西给，所以我们想说就做一些不同的料理。来跟小孩子一起过一下过年。Alan 夫妇他们本来就很会做菜，然后分享他们家乡的手艺，我想会让小朋友一个不同的感受，也带给他们一些温暖。在过年的期间，有一些特别的一些食物、美食、料理来让小朋友吃，所以我们非常感谢 Alan 夫妇对我们基隆市这些小朋友的付出。回到自己经营的酒吧，走进店里，渔船造型的吧台、槟榔西施、原木桌。还有各种奇形怪状的摆设。Like making bars, so we thought, you know, maybe Taiwan could use one that's quite different, which ours are. 我们因为做了酒吧已经做了很多，我们喜欢开酒吧，我们喜欢创造酒吧。然后后来觉得，既然归乡了，台湾搞不好会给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再创造一些不同的境界。在路上看到一个东西，别人看不到，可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家具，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图形。因为从那个你可以再生一个艺术过来，所以一方面是环保没错，可是一方面真正的艺术本来就是东西乱凑出来的。店内每一处都是艺术展区，不但黑暗又有趣，仿佛来到异想世界。黑猫的情境其实就是食物、饮料、艺术跟音乐，这个是最其实是黑猫最重要的一题。所以不是说我们的食物非常好吃或什么，所有东西一定要配合，连出来都一定要是一个艺术，然后客人才会感觉到那种。情境就是很享受啦，好像到一个你看不到的世界。所以他们在基隆街上走，然后走到这里面，又突然之间，哎，我好像不是在基隆，我好像在另外一个你创造了一个境界的故事里面。这个是我们黑猫喜欢的意境，我们喜欢带你到一个地方享受一些好的音乐、食物好一点，就放轻松一点，做一下自己。
照顾自己一下，开心一点。 Aden 原本是广告业高层，两个人在澳中认识，因为爱香水和太太回到故乡基隆，利用不同的废弃材料打造一间很有风格的酒吧。I've been in Taiwan for nearly 4 years now. Water 状况不好 my Chinese should be much better. I feel ashamed. But I think Taiwan is very much its own country. 在台湾的时候，你会觉得说艺术家一定要经过一些大师啦、学习啦，所有的东西，你才会变成最后一个艺术家。可是，在国外，他们不是，他们从小就要小孩子乱创作。其实，创作是一种艺术。所以，你其实每一个人只是太对自己太客气，不敢放开而已。其实，每一个人都是创作者，每个人都是艺术家。来台湾4年，深深着迷台湾文化，喜欢这里的人，也喜欢这里食物。和妻子一起打造小酌天地，融入基隆特色，也成为基隆真正的台湾味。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基隆最近最夯的景点是哪里呢？根据我们记者观察，在非假日期间，基隆塔的沿线出现了许多观光客在这里进行半日游。只要天气稳定，站在基隆塔可以轻松观赏到基隆山海港的壮阔美景。从画面上可以看到，许多游客不断涌进基隆塔平台，大家对于这个新景点都留下深刻的印象，纷纷拍照打卡。他们大博禅寺那边下车走过来啊，哦，这样也可以，这样可以啊，我都这样走啊，因为这样我不会不用排下面的那个排队。我假日我都从车停那边，然后走路走到这里来。游客，两种方式，如果你坐车来的，坐车来就从那个新乐停车场，从那边市区走到新乐防空洞，然后再走到这里来，然后坐塔上来。如果是开车，其实是可以停在新乐以外，可以先开到那个大博禅寺，那边可以停车场，可以停车，停完车之后走路走到基隆塔，再下电梯，然后再走到市区。然后绕之后再从步道走上来，哇，这样刚好一个 cycle， 两个小时，差不多可以多，非常舒服，而且可以走到港边，对，它整个动线就都可以走到走进来，去看一下东二山嘛，不是，就是对对对，就是东山东寺，对对对对，没错没错没错。基隆长荣桂冠酒店资深副理崔清华也表示，从基隆塔开放参观之后，旅客询问度非常的高，也带动沿线的观光消费。第一季询问度最高，基隆塔其实从饭店走过去大概3分钟，慢点5分钟就到了。那非常好玩的是，它是做成一个像桥式起重机的模样，那其实跟基隆的以前在我们在那个货柜运输的方面有很大的一个连结。那他只要上去基隆塔，大概我那时候有计算过，1分钟内就可以到达他的顶端，在那个平台上伸出去看，第一个就先看到饭店哦，这个是好，也可能是我们要比较注意的地方。对饭店来说，第一个被注意，他就会有必须要肩负的重任，比如说外观的美丽、清洁度，甚至它的一个洁净跟亮度。都是我们要注重的点，好，这个就是我们目前在努力当中的。那再来就是像新二路防空洞，这个在选前，好，甚至最近大家讲说哦，飞机啦，好，卫星啊，还是飞弹啊，当中防空洞被询问度就非常高。基隆是一个防空洞的那个密集度最高的城市，所以大家呢就想说，哎，防空洞这么神秘，可以进去参观参访，好，甚至未来他可能有其他的规划，那其实都非常棒。大家就去住在饭店的时候，在基隆就近都能走到，这个大约快10分钟的路程。那我们在讲，在市区还有一个就是阳明海洋文化艺术馆，其实它就是以一个船员或是以一个货柜。怎么样运输到你的每天生活当中，跟你的生活的连结度来做介绍，甚至可以让小朋友去化身成为一个小小的海运人员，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有趣。然后再来就是像海科馆，它大概就15分钟的路程，它让我们就是民众啊，它跟基隆这个海洋城市，它可能透过像鱼类或是船舶，它会有很多的一些介绍跟连结。这些相关的特展其实每一季都有更新，这个是我觉得最热门被询问的景点，大家都可以来基隆这边就是参访。
基隆拥有独特的山海港景色和特色美食，悠久的400年人文历史风华，这些对于游客都可以开拓新的视野与体验享受。尤其在基隆港邮轮爆发年，将有更多的外地游客来基隆，相信更多的主题套装行程或半日游可以让游客有更多机会来认识基隆的魅力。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马林的新移花秘密花园，目前正值花期，园内上万朵新移花含苞绽放，现场宛如仙境般美不胜收。真的是置身在美丽的仙境里面呢，置身花海中，宛如人间仙境。我还是第一次来，人间仙境的感觉啊，那真的很难得，很难得。民众口中的仙境是七堵农友陈德郎所培育的秘密花园，以新移花为大宗，每年过年后乍暖还寒时盛开。主人说，今年开出上万朵，远胜前两年。从山下望上去，煞是美丽。今年的雨季哈、天气比较好，所以它开的比较多一点。我应该有上万朵了。到上面还有两种，有高杯、低杯。还有白色的。细心培育新移花20多年，历经多次失败，最终成功。一直到现在，德郎大哥依然在进行花种接枝。这是成功的一个例子，像刚刚那个是小小的枝干就枯起来，像这个就已经哇长长了，那可能再过个两年，差不多就可以开花了。天天看呐、来拔菜就看花，都很心情很好。这个新移花在我们这边真的是少之又少，它还有一些特殊的功效，它是一个药用的植物。那我们想要请那个德育食品系管理系的教授姓蔡，他有心想要把这个东西去提炼成精油，那我们是不是看能不能把这个新移花在它花谢了之后呢，再做一个利用，那成为一个产品，再扩大它的一个附加价值。那今天真的很幸运，真的我们来也没有下雨看到满山满谷的那个新移花，各种颜色还有茶花的衬垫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除了新移花外，园内还有各式各样的茶花，其中一颗黄金茶花更是开满整树，金黄色的花朵在阳光下闪闪发光，非常耀眼。德郎夫妇欢迎民众来赏花，想赏花的民众要好好把握这两个礼拜，但请记得事先预约，以免扑空。新移花的秘密花园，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你会选购一级能效的家电，但你的节电等级却只有5级。现在开始改变你的用电习惯，冰箱只需8分满，滤网定期2周清，冷气设定26至28度，玩转时间进化一级节电玩家，关掉冷气，随手关灯，白天到黑夜节电不停歇，节电从我改变。星期一多多运动走楼梯，星期二随手关灯要贯彻，星期三衣物日晒自然干，星期四定期保养勤擦拭，星期五冰箱秒数认真数，星期六节